变化中的行情，关注行情变化。大家好，您现在收看到的是澳门有线电视互动新闻台为您带来的行情特别关注节目《变化中的行情》，我是主持人王晶。本期节目我们将带您继续走进行情，首先来一同回顾下行情近期发生的重点消息。在行情片区复制推广新一批自贸试验区改革试点经验政策及创新措施的通报会中，发布了近期行情新区取得的四项最新创新措施突破成果。中国自由贸易试验区珠海行情新区片区人力资本出资管理办法也即将出台实施，其中包括了人力资本的定义、人力资本出资的适用范围、限制、特别要求、评估、实缴、信息公示、人力资本股东的股权转让和退出等，这也是全国首份人力资本出资管理办法。此次推广复制点经验总共19项，包括投资管理、贸易便利化、事中事后监管、特殊监管区改革等领域，先后形成了一批有实效且具备推广复制条件的改革创新成果，主要集中在海关、质检、工商、商务和税收等部门。行情片区贯彻落实创新、协调、绿色、开放、共享五大发展理念，加快推进供给侧结构性改革，深化简政放权、放管结合，优化服务改革，对构建开放型经济新体制都具有非常重要的意义。尊重知识、尊重人才，造就了珠海极具吸引力的人才发展环境。近年来，随着横琴入驻企业数量的增加，人才的需求量也不断扩大。随着入驻企业数量的增长，来横琴发展的人才也越来越多。为促进人才的发展，横琴自贸区也提出了一系列发展实施的意见。其中对于人才的评价标准和认证，从不同方面确认了横琴发展需要的各方面人才，并为不同人才制定了详细的奖励制度。对于入驻横琴的人才签证及居留环境方面，也提供了更加便捷的签证政策，使横琴的精英人才可以便利往返粤港澳地区。在人才的创新创业和激励方面，也有最新的政策相应出台。同时，对于来横琴工作的人才，还提供了综合性的服务保障，为他们搭建了更优质的创新创业载体平台。促进粤港澳深度合作是横琴自贸试验区建设的重要使命，其中人才方面的合作是重点内容。自横琴新区成立首个博士后工作站以来，便开始大力加强人才载体建设，打造人才聚集的洼地。作为全国首个在国家级自贸区中成立的博士后工作站，近期横琴新区博士后工作站也获批独立招收培养博士后资格，使这个设立在全国人才管理改革试验区、粤港澳人才合作示范区的博士后工作站，未来或将在港澳博士进站、外籍博士后引进以及与港澳博士后导师合作等工作上探索出新的模式。作为重点引进的科技平台专案，北师大、北中医、国家大学科技园、横琴科技创新研究院的落地，也聚集了一批高素质的国内外专家团队。横琴自贸区挂牌一年多以来，积极引进创新创业人才，希望将横琴培养成科技创新发展政策的高地。作为今年引进的重点科技平台专案，北师大、北中医、国家大学科技园、横琴科技创新研究院具有丰富的人才支持、雄厚的科研实力和强大的资源整合能力。在新闻发布会中，落户的八个项目分别进行了简要的介绍，并与研究院签署合作协议。我们北师大、北中医、国家大学科技园原来的这种十几年的积淀，那么当下呢，主要是根据当下的这个大形势，国家要求要提高国家的核心竞争力，那么提高国家竞争实际上就是人才的竞争、技术的竞争，所以作为科技园它已经不是原来的一个概念，那么现在这个就应该是我们认为啊，就应该有一个巨大的转型，
原来呢叫筑巢引凤，实际它就是一个筑巢引企业。那我们现在实际上按照国家的战略，就应该是提高国家竞争力，哪儿的竞争力？就是人才的竞争和技术的竞争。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把大学的和科研院所的这些技术走出象牙塔，让这些技术不要就沉淀在大学里，走出来，真正让它变成生产力，服务于社会，服务于地方经济，让它才能真正的起到提高国家竞争力的这么一个作用。此次落地的八个专案带头人皆为各行业中的领军人物，分别有国内外工程院院士、国家千人计划专家、国家杰出青年以及海外华侨代表等。其中可调谐雷射吸收光谱技术应用专案、模糊控制技术专案、石墨烯量产制备技术专案、孤独症儿童评估与干预技术专案等都在国内外处于领先地位。今天我们有八个项目落地，那么我们做什么？肯定我们的总目标就是要智能化制造啊，我们主对的是工业4.0，还有我们的文化传承，像中医中药啊这些，还有呢刚才谈了以及相关的一些产业。我们提出了一个5+1嘛，实际是叫现在叫互联网加，我们叫信息技术加。今天我们已经讲了我们的若干方面，那么这些实际上是首批，未来我们还要打通国际的直通车，我们要吸纳国内的那些爱国人士，那些学子们能够把他们的技术献给祖国，服务于国家。恒勤科技创新研究院成立之后，将以专职管理团队为核心，通过聚集高素质的国内外专家顾问团队，形成多元化管理，并探索出一套与国际互动的多元化技术创新发展新模式，通过产学研用的方式提升恒勤在科技创新方面的影响力。为什么要在恒勤来？而且很多地方都在向我们招手，我们来到恒勤，因为恒勤是一个目前我感觉在整个珠三角，可能从珠海这个地域来说，从经济产业这块，它的发展可能是一个低洼地，但是作为恒勤国家给它的定位，它是又是一个高点，所以我们到这儿来，就是也给国家也按照国家这个大战略给自己一些压力，让我们能够把我们更好的资源、更好的项目和更好的人才，让他们在这儿一展宏图。作为发展中的宝贵资源，人才的汇聚加速了恒勤的快速发展。其中，为便利外籍高层次人才和创新创业人才顺利开展工作，恒勤也出台了一系列便利政策。为了吸引和聚集更多海外高层次人才到恒勤创新创业，恒勤也针对外籍人才出入境和停居留推出了16项优惠政策。在16项出入境政策措施中，6项仅在广东自贸区适用，10项适用于广东全省。这个16项政策里面，针对港澳地区的主要是有2条政策，一条呢就是在港澳境外的外国学生他过来实习方面的一条便利政策，其中就包括了港澳的高等院校毕业的外国学生在进入到境内来进行实习这样一项政策。然后还有一项呢，就是港澳的高层次人才聘雇的外籍家政人员，他是可以来申请这种私人事务内居留许可的。16项出入境政策的不断推行实施，将极大提升恒勤的外籍人才出入境便利水平，对优化恒勤人才发展环境，吸引和聚集更多海外高层次人才，推动恒勤自贸试验片区建设有着至关重要的意义。作为发展中的自贸区，恒勤除了引进高端人才，也注重人才的互动交流和培养。为推进中拉经贸的合作，恒勤也展开了一系列工作。恒勤新区与暨南大学合作成立的拉美中心，是以建设智库研究、人才培养、产业转化和技术推广为一体的综合性平台。
希望通过进行实体化建设，组织拉美研究团队，进行学术交流机制，打造出一个中国南方地区与拉美国家交流合作的学术基地。政府、学校、企业啊，以及跟这个产业啊和这种合作的一个平台啊，更务实，应该说更务实啊，把自贸区的开放、制度的创新，跟这个学校的这种智库啊，学校的这种智力资源和它的已有的这些关系和这个就它的原来的网络能够紧密的结合起来，啊，能够做到这个优势互补。双方还将共同开展中拉合作的相关规划和政策研究，为横琴中拉经贸合作平台建设提供智力支持和指导，并以拉美中心为平台，积极开展中医医疗、养生保健推广，进行医药健康产业研发，打造现代中医药以及天然药物科研成果转化基地，以及产学研转化的创新协同中心。在揭牌仪式上，横琴新区还与暨南大学签署了战略合作框架协议，探索高校教育科研与地方区域发展有机结合新模式，为推动中拉文化交流、建设中拉经贸合作平台提供人才支持。就是希望能够在横琴呢打造一个平台，把各方这个拉美资源的这些优势都集聚在这儿啊，能够发挥它的这种集聚的效应，能够为我们推动这个中拉的经贸合作能够提供全方位的支持。新的合作、新的平台为横琴带来了更多机遇，在过程中横琴也为人才提供了优良的生活和工作平台。稍作休息，广告之后我们将与您继续走进大横琴高级人才公寓。上期节目我们一起走进了位于横琴新区的大横琴高级人才公寓。作为综合性的公寓社区，完善的配套设施、创新的设计理念，为在横琴工作的人才提供了舒适的居住条件。通过工作人员的简单介绍，我们了解了内部功能性的设计和智能性的先进技术。如果有人才入住到我们公寓的话呢，首先享受的就是一个酒店式的一个服务。本期节目我们就跟随工作人员一起去探索其内部的新颖之处吧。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到的是澳门有线电视互动新闻台为您带来的横琴特别关注节目《变化中的横琴》，我是主持人王晶。上期节目我们一起走进了大横琴高级人才公寓，本期节目我们将与您一起探索其内部的配套设施和先进的设计理念。大横琴高级人才公寓为了给入住横琴的高级人才提供舒适便捷的工作居住空间，在内部设计和服务方面都展示了专业的水准。暖色调的色彩搭配、隐藏式的厨电设备、内箱式的书柜隐私空间，精心的设计、巧妙的利用空间，使房间内应有尽有。配套的餐厅、健身房、泳池、娱乐室也提供了多元化的休闲娱乐空间，为入住的高级人才带来家的感觉。同时，大横琴高级人才公寓的第二期项目还将在现有的基础上进一步完善，为横琴的人才引进提供强有力的后备支持。大家好，现在我们在的地方呢就是大横琴的高级人才公寓，今天呢也请我们和工作人员一起去看看这里的独特之处。特别请您现在看到呢就是我们高级人才公寓的一个豪华的套房。这里是我们的房间的一个小厨房，那么我们每个房间呢都有配备这样的一个小厨房的。那房间的厨房呢都有配备的，基本上家里有的一些电器啊、厨房用具都是有的。然后这边是一个用餐区，就是我们煮完饭之后呢就是在这个桌子上面就可以用餐了。那我们现在来到了客厅，那可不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在客厅的设计风格还有其他方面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呢？我们酒店的一个设计风格呢主要也是就是以环保为主题的，像您看到的话我们酒店的设计的话主要呢就是以黄色和橙色的一个色调。
请的也是一个香港的一个设计师专门来为我们设计的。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圆弧形的一个客厅呢，它的采光性呢也是比较好的。然后它是我们在我们酒店的话，每一个楼层的话就只有一间，然后它的设计呢，理念呢主要也就是以环保为设计理念，所以你看这些像凳子啊，还有墙壁这些都是有以木质为主的。同时，大横琴高级人才公寓周边覆盖了横琴澳门青年创业谷、澳门大学、横琴国际网球中心、横琴新家园以及中小学等各方面的优良资源，为人才的引进和发展奠定了坚实的基础。我们现在在这里望出去的景色呢，对面的话就是澳门大学，然后这边呢就是横琴新家园，横琴新家园这像别墅一样的这个房子呢，就是前面是幼儿园，后面那个是小学，现在的这个幼儿园跟小学呢，主要的话就是在横琴岛上工作的一些职工的子女，还有一些外籍工作人员的一些子女，现在上学的话都是在这个小学和幼儿园里面上学的。为了结合高级人才工作和生活的需求，大横琴高级人才公寓在设计方面也别具匠心，通过酒店式的管理，为住客提供了客厅、起居室、厨房等一系列生活所需空间。在居住设备方面，也不仅仅展示了温馨与舒适，也巧妙地将设计应用其中。现在看到呢是我们酒店的房间的一个卧室，然后我们这个床上用品的这个都是配套的，就是客人入住的时候都是拎包入住就可以了。像入住之后呢，就是享受的就是酒店式的一个服务。常住客的话，一般呢我们是一个星期换两次床单，然后每天呢都会给他做房间的清理。房间的话呢，它就是有两个衣柜，一边一个。现在这里是我们的那个洗手间，然后这边是洗手间，然后这边呢就是洗漱区了。像毛巾啊，我们每天都有工作人员过来整理和换的。像我们每一个套房里面呢都有这样的浴缸，就是提供客人一个比较休闲和享受的一个洗浴的一个环境。洗手间的话，它就是干湿分区的，还比较健康，也比较实用一点。通过汇集国内高层次人才和科技领先项目，配合优惠的政策和先进的配套设施，横琴将成为人才培育和发展的新平台，横琴也将迎来更多的机遇和挑战。关于更多节目资讯，欢迎拨打栏目24小时咨询热线，或者登录澳门有线电视官方网站进行互动留言。您还可以登录珠海天汇星投资有限公司网站浏览更多资讯。再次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变化中的横琴再见。横琴作为紧邻澳门的自贸区，长期以来与澳门优势互补，共同发展。在澳门被纳入一带一路战略中之后，澳门与内地的合作更加紧密。随着珠海横琴自贸区的正式挂牌，两地政府也出台了有利于澳门企业，尤其是澳门中小企业入驻横琴的优惠政策。在其中，作为第一批入驻横琴的澳门企业，丽骏庞都广场也为横琴带来了独具特色的异域风情。下期节目我们将走进丽骏庞都广场，与您一起探索这个来自澳门的全新葡式建筑。我们希望在横琴能够设立一个项目，是包含了有中葡文化特色、中西的融合，一个交汇点，能够在这里可以体验。